今天呢，准备做一个三文鱼来试一下，照烧三文鱼啊。这个是今天在超市买的两块三文鱼，这个因为我们去的比较晚了，所以品质不是很好，都是那个只剩尾巴部分的肉了啊，所以的话比较薄，到时候做的时候可能就注意点，不要煎太过了啊。我们现在开始准备，首先呢，我们把三文鱼这样切几刀，但是不要切得太深了。一个是方便入味儿，一个是比较容易熟。接下来呢，我们用超市买的照烧酱油把鱼给腌上，最好是腌30分钟以上，酱油可以稍微多一点也没关系，因为待会儿做鱼的时候还会再用到。腌鱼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准备一些其他的菜，或者切一些葱和姜。煎鱼之前呢，用厨房纸把鱼皮上面的酱油给它擦掉。否则你煎的时候，这个是会糊的。锅烧热了，我们现在来倒油，现在开始换中火。好的，我们现在来下鱼，鱼皮朝下，用锅铲把鱼压一压，否则的话它是会卷的，已经有点卷了。早知道我应该用两个锅铲了，我煎了有差不多2分钟，好，现在可以翻面了，看这个表皮煎的有点金黄，这一面我也差不多煎了有1分半钟，我们再次把它翻过来，鱼皮朝下。加上我们之前用过的腌鱼用的照烧酱油，这个还不太够啊。等我们再加一点，光加酱油的话肯定会很咸，所以呢需要再加一些清水。但是我这个水还是加少了，然后把之前切的葱和姜放进去。现在我们给它加个锅盖来焖一下。这个是我在这边的中国超市买的照烧酱，差不多焖6、7分钟就可以了。好了，开盖，成功，开始装盘吧。然后把之前里面的葱和姜给倒掉。接下来就是把那个照烧汁给淋在上面。好了，成功了，这样就可以上桌了。好的，我们的晚饭做好了。这是照烧三文鱼。来尝一下。尝一下。再蘸点这个照烧汁，要知道。好的，咪咪情人节快乐，谢谢。嘿嘿，好的，那那我你们也开始快吃乐。饭吧。好，挺好吃的，新口味的鱼。